今天来了位匆匆忙忙的车主，他说明天要去出差，对他很重要。可是，在去高速的途中，经过一个坡，车在坡顶时，底盘被刮蹭发出声响，车主被吓了一跳。下车查看，发现车头和车尾高度不一致，在旁边修理厂问了下，才知道是减震趴窝了。小修理厂没有配件，去前店后厂肯定也是来不及了，而且费用还高。便想起之前刷到过我们的视频，立马联系维修人员线上诊断，价格只用3位数，一脚油就过来了。可以看到维修师傅每一步都很细致，觉得师傅不错，可以留个小红心吗？看了那么久，您对以上维修技术感兴趣吗？评论区留下666，我们提供教学服务。